迎您回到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我是钱子，介绍这1个小时的来宾。首先是前立委邱毅，主持人好，大家好。接下来是台北市议员徐宏庭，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另外是前海军舰舰长吕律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我们来看看 CNN 曝光了这一段影片。过去在我们新闻大白话也曾经讨论过，就是美军在今年3月，它的福特号在内部发生严重的火灾。这个惨况，透过您现在看到的画面是 CNN 揭露的，所以比较有公信力。这个大火总共延烧超过30个小时，所以您看到黑压压的、黑漆漆的大面积的仓房。这个损毁了，好像是灾后的废墟，就很像是一般的这个烧毁的民宅那样子看起来有点恐怖那损害的程度 ，CNN 说比美军先前对外说明的情况更加严重。所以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其实美军并没有真真切切的公布出来，我们也不了解。只是这可能透露了它内部的管理啦，还有各个方方面面可能有问题。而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呢，美国现在怎么会史无前例打破了100年惯例呀？跟日本跟南韩采购大型的军舰，要来填补它造舰的缺口。因为大家知道，包括南韩造舰的技术不错，日本也很好，可是美国呢落后了所以呢，这就是协助他们美国海军工业基础日益严重的产能受限问题。所以像是这个单一的新闻事件看起来都是单一的，可是凸显了美国它制造武器制造船舰可能这个能力这个产业链中间有非常多管理各种的问题。而另外在空中方面 ，MQ9 大家有看到在伊朗的战争上面它受损非常严重，所以呢，美国空军的副参谋长就讲了，这给他们一个启示因为很贵MQ9那这个，所以未来他希望让它模组化。模组化的一个很大的用意就是你的成本可以降低，要不然这么一架贵的要死，一下就被敌人打下来了这个机型它会用开放式的架构实现更灵活、更容易、更便宜，重点在更便宜的大规模的生产，并且更易于损耗，不然一下子被人家打下10架、20架。你受伤太惨了。而另外，我们看到德国的《世界报》它披露了一件事情，他说这是从美国外流的一份文件，华府 DC 想要抽回一些兵力，主要是从我们看到北约这个地区包括 RC-135加油机减少为63架 ，KC-46加油机完全从北约的部队移除 ，F-16战斗机减少为63架 ，F-15E 战斗机减少为36架，所有长程侦察无人机从北约撤出 ，MQ9 的攻击无人机数量减少近半，另外它会抽调回2个驻欧航舰打击群中的1支，并且把巡洋舰跟驱逐舰的数量减半，所有具备发射巡弋飞弹能力的潜舰全部撤回这个规模蛮大的耶。还有11架的 P8A 反潜机也要除役，只剩下15架在北约。美军目前驻欧的2支轰炸机中队要撤走1支，所以看起来大概是砍半。我们再来看看，包括美国传出了打算取消向德国总部来部署战斧飞弹，因为它库存现在不够了所以要把这件事情给取消了。另外，我们再来看看美国在印太地区看起来也在缩减，他要这些小老弟你们来分担责任包括日本日本是他最坚强的盟友，这可能是毫无疑问的。日本要强化战时医疗体制，什么意思这个中国大陆这边有军事观察员就说这是危险讯号。他认为日本防卫省他现在以冲绳为前线，强化战时医疗的体制建设，这个意思呢，对西太平洋地区的和平跟稳定是一个新的危险讯号。这个就是在布局嘛，万一打仗，万一发生什么冲突，这边有医疗站，有个医疗前线。而另外呢，这一幅卫星照也让大家在研究到底是什么样的东西在快闪这是5月27号的卫星影像显示，南海的黄岩岛入口疑似存在一个漂浮平台。大家有看到吗？这个圆圈圈画起来的地方，然后放大在这里。这个漂浮平台到底是什么呢？隔了3天，6月1号卫星影像就显示这个神秘的漂浮平台 Moki 消失了。
这个时间点呢，刚刚好落在美菲两国结束5天联合海上演习之后，所以等一下请来宾来告诉我们这个神秘的东西到底是什么米件。那另外我们再来看看湖北舰实战演训在中国大陆南海局势后续升温所以南海这个地方我们看起来这个不断有一些事情在运作着。而另外呢，我们的海巡署说，在东沙岛东北方37.8里这个地方侦获了中国大陆的海警船3501立刻去跟他一起并航，一起这个往前走并航，然后呢用广播驱离，可是他不管，大角度转向闯入东沙限制水域来，先请教这个舰长怎么看这一连串包括美军的武力的缩减，以及这个神秘的漂浮平台？我们看到这个有关于 CNN 的这个报道的话，如果我们从现在所看到的只是一个单一的驻仓但是它烧掉的不是单一的驻仓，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它当初在希腊的时候，它一共更换了1000个睡垫的部分，那也就是1000个睡垫。那个时候我就在我们节目讲这个睡垫有可能是因为进水了，有可能是被烧毁了。那现在看起来，这个烧毁的面积非常大。那也就是我们现在看到，刚刚其实主持人讲的很保守如果我们来看这个 CNN 的新闻，它里面讲的是什么它里面讲的也就是我刚刚讲的，床铺被彻底的烧毁，只剩下扭曲的金属。那另外那个救火的这些官兵讲什么？他讲说他的感受叫做拼命救火，不然就是等死了。那也就是说，我们看到的这个状况呢，如果以海军救火，因为以前我在服役的时候，那我带修理班，因为我那时候担任中字号舰务长，要带着修理班进入火场的。那实际上来讲，但我们看到的火场跟一般消防队看到的火场只会更恶劣而已。为什么？因为船上通通都是易燃品，也就是我们讲到的你的防滑地板、你的那个舱间的那个隔间的油漆，或者是我们讲到的舱外的这一个舱壁它的一个隔热棉，全部通通易燃，而且只要烧起来通通都是毒气。那我们现在看到这个也就是可以烧的其实大概都烧完了，剩下的这些线呢应该都是装甲线。那这个装甲线呢经过高温之下，那还能不能用，这就是一个很大的问题。这也就是我们当初来看这个如果我们看到当初福特号的这个新闻，如果我们看到这个美国海军学会新闻网的说法，他在第一次说的时候，他讲说只有两个人受伤然后这个时候我也是在我们节目讲这个由海上司令部，那他的前沿区域维修中心已经开始要前进到希腊去供电了。意思是什么？我们船上它没有办法全部供电，它已经在分段供电了，也就是有一段整个电源是被切断的，那也就是我刚刚讲的可以烧的几乎都烧完了。那个时候大家都说其实好像没什么，只有2个人。那只有2个人，我们只能说他的一个修理班，也就是救火的能力不错。但是我们再另外继续看的话，我们看到这星条旗报他就讲了，他是在4月3号的时候，他讲海军犯罪调查局其实也已经上船了。那也就是这个情况完全的不单纯那我们现在看到烧掉的那个整体其实真的很可怕。至于说黄岩岛的部分黄岩岛其实我们看到的那个位置，在它这个西湖进出口的这个南边这个位置。那这个位置呢，其实以前是什么都没有的。那我们现在看到这几点呢，是它的一个，也就是中国大陆部署的浮标。那这些浮标呢，它有它的一定的功用那这次所看到的这个照片呢，其实它是一张卫星照片，其实长成这个样子那这个样子呢，其实应该是他们的岛礁信息的一个通讯站。那不过我们在这边要先讲一个前提有关于黄岩岛那黄岩岛的位置其实在这里根据这个美西战争结束之后，在1898年所签订的这个巴黎合约叫做这个区域也就在绿线的这个区域之外，都跟你菲律宾没有关系，不因为在你的专属经济区内你就开始大声那我们刚刚讲的那一点，其实以前有没有看过？有，在哪里看过？在浪花礁也看过。
浪花礁。其实浪花礁在西沙群岛，那个如果我们从太空中看也是一个点，可是如果我们把它放大再放大的话，就变成这个样子，是不是就跟刚刚那个一样呢？那如果是这个的话，其实跟大家公布一下，它其实就是我们讲的岛礁信息中心，它上面有微波天线，还有通讯天线，还有雷达。那这也就是菲律宾一直搞不懂的，就是我的这一个各种的执法船才刚到。为什么这个解放军也跟着到了？也就是他们不断的透过这些浮标，透过这一些岛礁那个信息系统不断的掌握海面状况。是，来请教委员。美国霸权支撑这个霸权最主要的就是美军，强大的美军。可是像电视强说的一样，美军现在已经出现了严重的问题。第一个问题，我们谈到的是航母。在美军现在11艘现有的航母里面，超级航母排名第一的就是福特级的1号舰，也就是福特号。可是福特号推出来以后，它一直在电池弹射上面出现了超高的故障率。这个超高的故障率使得要在这一个福特号上面要能够起降 F-35C 的引擎战机就产生了困难，到现在只能用大防风 F-A-18来代替它，但是它的威力就大幅度的减损。那现在又因为从加勒比海到阿拉伯海，在海上漂流了整整的10个多月，它在舰上可能士官兵士气低落，以致发生了大火的问题。而这个大火的问题，如果依照 CNN 的报道，它可能严重的程度要超过原来我们的想象的程度。那除了福特级航母的1号舰福特号以外，福特级航母的2号舰呢，海试失败以后就无影无踪，没有消息了。而它的3号舰就是所谓的企业号，现在仍然在建造之中，还没有下水。但是到目前为止，它的进度是落后的。很多人很喜欢拿企业号跟中国的004来比较，那这2个一比较，那就出问题了。大家说0041年的进度要等于企业号4年的进度，所以最后很可能企业号起步的早，但是最后能够入列服役的反而会晚于004，再加上电池弹射的问题，004的威力可能在歼35的一个加注之下，它可能会胜过企业号。那至于呢，谈到造舰的能力，美国本来造船业是它的核心产业，但是现在美国的造船业已经没落了，所以它不得不依靠日本跟韩国。依靠日本的就是日本传统的军工产业三菱重工。三菱重工现在2个造船厂已经开始动了，一个在长崎，一个在神户。所以你发现中国大陆的解放军的海军编队常常故意经过大隅海峡，经过横当水道。为什么？他经过了大隅海峡、横当水道，就是告诉你日本，我知道你现在的长崎厂跟你现在的神户厂正在替美国积极的造舰，所以我已经注意到了，这给日本要发展它的军国主义产生了很大的威慑力。那至于韩国呢？韩国的造船业本来在全世界现在就仅次于中国，排名第2。那韩国的造船业主要的就是现代海洋，另外一个叫韩华，就是以前的大宇。那第3个就是 SK 海洋。但是现在到底美国倚仗日本、韩国的造船业来帮他造军舰，它的成效如何？目前还不知道。那么最后谈到了它的6代机的问题。今天美国的6代机 F-47，现在波音公司因为缺稀土，迟迟没有开展，而中国大陆
成飞跟沈飞的歼36跟歼50的6代机，现在基本上已经到了快要正式服役入列的阶段，甚至现在西安的飞机场又出现了所谓第3款的6代机了。是，来请教洪庭。我觉得你可以看到，我们过去在讨论的，不管是这个科技发展的这个市场，或者是军武的这样的一个市场里面，下一个世代的决胜关键其实就是制造力。所以在这个制造力的前提里面，那你可以看到，我觉得美军现在在做这样子的一个把整个海军军舰做一个游移。我觉得一方面，当然就像刚才委员所提到的，日本跟韩国的船舰制造能力是非常强的。那过去它其实只是缺乏一些技术转移，特别是核动力的这个部分。那这个到底会不会转？我们先打个问号。那主要如果美国现在做这样的一个部分，当然一部分的原因在于就是美国自己的制造力出现了问题。就是它的工厂还没有全自动化，那工人的这个相关的这些条件啦、状况，那也没有办法做到像一般亚洲这么血汗的这种地步哦。所以美国的这个速度本来就慢。那当然还有另外一个部分，就是现阶段其实我相信美国过去国会听证会一直有讨论的，我相信观众朋友也有看到，就是他们一直在讨论一件事情，就是你需要更多的船舰、更多的航空母舰，还是你需要更多的无人机？到底哪一个比较有用？那整个回答起来，他们认为说未来这种所谓的我们在讲就是说超级的不对称这样的战力非常的重要，所以他们开始 shifting 一点制造能力跑到无人机这块上面去，然后把过去比较传统的这个海军造舰的这个部分移到所谓的日韩这个部分来负责。我认为这是有可能的部分。那北约这里也出现了一个状况，就是当现在德国在传出这个美国要把北约的一些相关的武力撤回去的这样的一个部分，我看里面的内容，大部分所有的战力被撤回的这些数量，不管是 MQ9、RC135、KC-546、F-16这些，这都是高端战力，就是极战力。是。那这里面可能有两个观察点可以看，第一个就是说，是否代表着美国正在跟北约做一个谈判性的拉扯，而主要的拉扯其实就回到我们过去是谈，就是 Stephen Millen 讲的，美国的安全保证不能让任何国家搭便车，它不是公共财。但是北约一直觉得就是说，我们跟你是价值观相同的盟友，然后在俄乌战场上，我们现在也肩负起很大的任务，你还要我出钱，那我哪出得了啊？所以双方可能在一个 bargaining power 的这个状态里面。那当然，所以你看，法国就提出了一个核威慑对话，那北欧的国家也大部分都加入了。那所以从这个角度里面，你可以看到，就是第一，美国是在做北约的谈判，还有俄乌战场的谈判，还是他在因应美伊现在深陷泥沼，他想要把这个军力去抽掉？我觉得这个就看未来这整个的战力往哪边去移动，就可以证明，就是说到底是俄乌战场要结束了，还是美伊战场这边可能要加温，或者是美伊战场这边受得非常严重，所以他要去做调整。我觉得这是未来的观察点。好，我们刚刚谈到的是军力哦，不过我们现在来看看美国跟中国这竞合中的商业行为，包括我们来看看大豆这个问题。这是来自于美国农业部部长罗林斯他自己在国会里头的一番示警。他说啊，美国在食品、化肥等农产品上对大陆的高度依赖，已经构成了生存性的国安危机。那未来我们国家可不可以延续发展，这很重要啊！我们都没有想过中国大陆的大豆采购对于美国这么重要哦。所以他特别讲说，因为加征关税这件事情所以美国对中国大陆的农产品出口大幅下滑。我们看到2025年那个时候呢的这个大豆的采购，到现在已经下降了65%。就是我大陆我不买你的大豆了，所以这个对美国来说非常的严重。农业部长发话了。那另外呢，我们知道中国大陆是计划经济，所以它有好多个555现在是进入了1055第15个5年规划期间。那中国大陆的商务部副部长严冬他就讲，他说他们陆续坚定不移的推进高水准的对外开放就主要就是要让外资赶快进来，我给你一些好的条件。所以呢，他们有统计，今年1到4月，全大陆新设的外商投资企业超过2万家，增加了将近7%这么多。好，这是中国大陆的布局。那另外半导体，当然 AI 是这2大国在竞逐叠对叠的重中之重包括中国大陆商务部的发言人他就讲了，他说你美国滥用出口管制，动不动就管制，
所以全球的半导体产业供应链已经被你冲击到非常的不稳定了，你破坏了国际的经贸的秩序。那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呢，黄仁勋最近在台湾刮起了旋风，此刻他到南韩去，那美国的华府加大施压，甚至参议院点名他，你回来之后啊，赶快来出席听证会，说明什么呢？中国晶片的销售策略，这是 CNBC 他拿到了一家这个邀请函，拿到了一封邀请函。这个美国的这个议员叫沃伦说，出席听证会将让黄仁勋有机会说明辉达对于美国出口管制法规的看法，到底商人怎么看的呀？还有这个公司辉达在中国市场的经营策略。那另外我们再来看看美国遇到电路板的产能荒 PCB 包含辉达晶片60%都靠中国大陆来制造 MIC 这个是美国发现的，全球每10块的电路板就有6块来自中国制造。所以呢，前美国国防部采购与维持副次长他就说，包括先进的晶片呢，我们现在在管制没有错，可是你在这个承载这些晶片的电路板都是中国做的。大概有60%都中国做的，所以他认为这个是风险所以未来可能连电路板都要做一些管制了。另外，我们刚刚有提到下一个战场 AI， 尤其机器人，中国大陆发展的很快，我们常常看到语数它有一些新的机器人的发表，可是现在美国的众议院提出了跨党派的一个 act， 叫做 GAR Act， 叫做保护美国免受敌对机器人主导地位法案。哇，好长。那主要这样是保护美国这些AI 机器人的相关的产业的发展，并且他就特别点名了语数科技那说你们语数你受到国家补贴支持，用低价冲击美国机器人制造商，而且你跟中国的军方关系密切所以这是这个美国它采取方方面面的一些措施那我们再来看看呢，中国的机器人的发展，我们已经给大家演示过很多次了，包括在毛宁这是中国大陆外交部发言人，他自己在他的 X 上面分享了一段影片是在美国达人秀，可能观众朋友你有看过这个节目，那就跟这些机器人有没有一起在那边跳舞，那赢得了很多人的掌声，因为很特别嘛。那我们再来看看，包括 NBA Chat、NBA 携手阿里巴巴上线，这是第一个官方 AI 大模型我们看到你现在很多人都在用这个包括 ChatGPT， 还有包括你可能用了各种的不一样。Gemini 各种不一样的东西现在 NBA Chat 现在用的是阿里千问大模型开发，结合比赛历史数据、球员的深度分析等等，来分析 NBA 很多人喜欢看的球赛那提供智能篮球问答的服务。所以未来你看到包括，请导播让我们看看这个画面，这是中国推出的算电协同，从国家的战略层面推进电力跟算力系统的深度融合。因为黄仁勋也说了AI 算力就是国力，所以电力你能不能够拿到更多的电，对这个国家未来的发展至关重要。来请教邱毅委员。美国的农业基本上就是大农经济，大农经济因为农场够大，规模经济，所以成本比较低，所以大农经济最欢迎全球化的策略，因为它卖到全世界，它的卖得越多，它的规模经济效果就越好。可是呢，川普毕竟他的脑袋里面始终都是管制，始终都是关税。所以一来的话，他认为要把关税作为跟各国谈判的筹码，那这一来的话，当然就影响到美国中西部8个农业州它本身的农产品的外销。你今天会给别人设高关税的壁垒，那别人不会限制你的农产品的进口吗？一样的道理吧。尤其是美国农产品最大的一个外销的市场就是中国大陆，尤其是现在最棘手的大豆的问题。那这一次，川普到了北京，他扬言说他已经跟中国大陆谈好了2500万吨的大豆的中国大陆的采购量。但是如果依照美国农业部部长的说法，其实
过去都是谈的采购量多，但是实际上中国大陆吸收的要少了很多。他甚至提出来了65%的衰退量，不是只有大豆，还包含了另外的牛豆、牛肉、小麦、玉米、棉花都有同样的情况。这些所谓中西部8个农业州都是红州，一旦如果它的农产品卖不掉、坏掉了，那这时候他们会找谁算账？他当然找川普算账，当然找共和党算账嘛。所以就会影响到中期选举，这是农业的问题。那至于科技产业，练过科技管理的人都知道啊，科技产业它就是需要自由的市场，越管制科技产业衰退的就越严重。可是我不知道说为什么川普那个脑袋里面始终都存在管制。黄仁勋就跟他讲过了，你去限制 HP 200卖到中国大陆市场，你造成了中国大陆只好采进口替代策略。所以华为自己发展的结果，很快的就已经能够取代你美国的科技产品的进口啊。那这一来的话，不是反助长了它的经济上的竞争对手中国大陆的科技发展吗？所以你越封杀中国大陆的晶片的出口，那你越造成中国大陆晶片的快速的发展。可是川普始终不肯放弃他这个关税的武器，他本来以为说他用高关税可以增加关税的收入，补足他的财政上的赤字，那又可以让制造业回流，又可以打击像中国这样的竞争对手的科技的发展。可是事与愿违啊，他有增加财政的收入吗？有弥补了财政赤字吗？不但没有，反而造成美国的法院判定他的关税，不管是对等关税，还是用贸易法122条的加征10%的关税，都是违法的。但是川普还是不死心啊，现在又对65个经济体又要课10%到12.5%的这个关税的征收。所以这一来，关税所造成的负面的冲击就会越来越大。最后谈到科技产业里面的发展，现在啊 ，AI 产业里面依照这个马斯克的说法，中国大陆不但是人才胜过了美国，中国大陆整个的应用程度也胜过了美国。现在连中国大陆在 AI 的基建上面都胜过了美国。中国大陆有丰富的绿电的供应，所以它的电力不虞匮乏，再加上它的幅员广阔，它要去发展所谓的 AI 的基建，要比美国的条件有利得多。马斯克举了一个例子啊，他说在美国要搞一个大型的算力中心，可能要3年的时间，而中国大陆只要多久？他说只要1年半，甚至把它模块化了以后，他甚至半年就可以完成一个大型的算力中心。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很明显的中国大陆在科技产业的这一块，它的发展是越来越有利的。美国的管制越多，限制越多，那中国大陆的发展就越快。最后就谈到你的机器人的发展，中国大陆在人形机器人跟服务型机器人的发展，现在几乎已经一马当先，已经领先了全世界了。是，来请教洪庭。我觉得美国农业部长在国会里面示警，那主要出自于几个部分啦。确实，就是中国大陆在这个美国的这个大豆采购量里面，大概占50%，其实非常非常多。所以他其实在示警一件事，就是说，你看这个国家对我们来讲有50%的采购量，我们有多少州的农民其实都在他手上。可是呢，这时候美国自己要去思考清楚一件事，就是其实从关税开始，从所谓的这个晶片管制，然后到贸易管制，到出口管制，其实谁先把出口管制武器化的？美国、那看起来是美国先。所以中国大陆开始在反制的时候，其实农业部开始在示警，就是说，我们出手弄人家，你不要期待就是人家不会弄我们，人家有可能会弄我们哦。所以在国会里面赶快去提出这样的一个示警。那这里面就还是回到一个我们过去最常讨论的这样的一个问题，就是过去我们刚才在讲关税，我们一直强调关税是手段，
不是它的目的。所以你可以看到关税现在被取消了，但是美国急于把所有的制造力拉回来，甚至希望在现有的这个状况里面去创造出双规格。那这也是黄仁勋过去在国会里面或者跟川普在想要讨论的问题嘛。黄仁勋不是一直口口声声讲说，你真的觉得让他自己去独立发展他自己的生态系会比较好吗？还是他如果跟我们用一样的生态系，我们反而能够比较掌握得到他们的发展到底到什么样的一个程度？所以这个是一个全球化跟反全球化之间的这样的一个讨论。那现阶段在做的，我相信黄仁勋在身为一个商人，他当然希望说，我两边我都能够卖。那对我来讲，销量最多，哪边比较好，哪边都 OK。那对于中国来讲，中国当然是说，我仍然是全世界最大的制造国啊，你美国仍然是全世界最大的消费国，我制造你消费，如果我们都维持现在这个状况，不是最好吗？那如果美国要改变这样的一个模式，甚至创造出所谓的这个两套系统跟两个生态系这样的一个状况的时候，那地缘政治当然会抖得乱七八糟。那这个时候就回到什么？这个时候就回到刚刚下一个阶段讨论的，就是制造能力的问题。那制造能力的问题跟电力，就基础建设能力的这样的一个状况，目前看起来中国的基础建设掌握的比较强，美国的基础建设目前正在追，可是它的研发力比较强，但它的基础建设跟它的制造能力不够。那这个时候如果真的拆成两边了，我相信大部分全世界的科技界还是希望就是说，如果我们能够用一套 system， 我们就用一套 system。如果硬要拆成两套的时候，那各个生态系到时候会怎么发展，要怎么管制，然后再加上如果是敌对的，有很多，包括其实讨论 AI 就好 ，AI 的一些boundary，就是我能设计到光是机器人，我要设定它有什么样的一个天花板，有什么架构，有什么安全围篱，不能攻击别人吗？还是不能够下的指令到什么样的一个程度？如果全世界是完全不同的规格的时候，那接下来整个就是没有互信基础的发展，那就是现在这样的一个军备竞赛。是，那这样子针对资料中心的这个军备竞赛，对全世界的发展到底好吗？因为它算是一个重复投资。对，所以这个就是企业界现在目前正在讨论的。那这个还没有答案，但是对很多企业家来讲，还有很多国家来讲，我们宁愿回到全球化的这样的一个状态，大家在同一条船上，那个互信基础比较强。但是川普现在在做的事情刚好跟这个相反，所以这也就是目前地缘政治变动那么强烈的原因。是这样子一个分裂的状态，对于全球我们所有人的福祉到底是好还是坏呢？来请教舰长。其实农业部部长啊讲的这个话其实很耸动啊，也就是饭碗其实是在中国大陆手里头。那也就是说呢，这个广大的中西部的农民其实都是看着中国大陆的脸色吃饭。这件事情呢，其实我们看着这一次，川普总统访问中国大陆的时候，他各种陪小心，连演讲之前他原来都不看稿，大放厥词的。但是他这一次还做 rehearsal， 大家有想象过吗？然后他在上台之前，他还先翻一翻他的笔记本啊，这就是什么？各种陪小心。为什么？这因为中国大陆太了解你川普了，然后而且他也研究过你《交易的艺术》那一本书啊。那这个现在这个问题，大豆的问题，虽然我们这样讲啊。美国之前是采购量最大，可是全世界生产大豆的还真是不只是你美国一个，还有巴西啊，还有阿根廷啊。阿根廷不说，美国不说，那个我们就讲巴西跟中国大陆的这一个关系是不是很好嘞？那我们来看这张图啊，这张图也就是显示着有关于美国跟这一个美国其实是蓝色的，那个红色的这条线是巴西。我们其实就可以看到，从2018年这是什么时刻啊？不是你川普1.0吗？那个时候你不是访问中国大陆返回美国之后，你就开始大搞贸易战吗？这个时候我们就看到了，其实中国大陆购买巴西的大豆的数量越来越多，购买美国的大豆的数量越来越少。为什么？因为我干嘛跟一个仇人买大豆啊？这就是一个问题啊。但是大家不要忘了，中国大陆其实它的一个大豆的进口量占了全世界的61%啊。也就是只要你是种大豆的国家，其实你心里都不能忘记中国大陆这一个重要的市场。另外，我们讲到说有关于AI 机器人的部分啊，我们想一件事就好了。我们从前年到去年，我们看到的就是这一个语数机器人在春晚里面从跳扭秧歌
打这个少林拳啊。当时有人就问台积电的董事长魏哲嘉说这是一个什么现象？他说没用，好看而已。但是最近他已经改口了，他在这个股东会的时候，他讲什么？台积电未来哪些应用会爆发？他讲的是机器人。是，这是一个很微妙的变化哦。不过我们再来看看中国、俄罗斯跟北韩这3个国家连成一气，他们要抗美吗？我们先来看看习近平啊，这是中国中央对外联络部发言人今天的最新宣布，下个礼拜1开始，他要进行2天的国事访问，目的地就是北韩。那这是已经时隔7年，他再次到平壤去访问哦。那外媒就有说，北韩平壤市中心的金日成广场附近，您看到有在动工，有在施工，是不是为了要迎接习近平呢？那另外呢，这2个国家2天的国事访问，当然一定是有什么加强双边关系的方方面面的合作啊，包括恢复北京跟平壤间的航班，还有列车服务，可能也会接续下去。而另外，我们讲到另外一个国家俄罗斯哦，这3个国家要连成一气了。他最近呢就盛赞中国发展强劲哦。不要忘了，普京才刚刚访问过北京哦。那他还说了一件事情，他说预计中俄将会达成新的能源协议。外界就在问了，有没有可能是西伯利亚力量2号呢？哦，这是一个很长的天然气管线哦。那未来当然哦，大家都在争取能源的发展。包括俄罗斯远东以及北极发展部部长说，中国计划2030年经过北方海路运输2000万吨的货物哦，所以你可以看到这2个国家非常的紧密。而另外还有比较特殊的印中关系，这2个国家当然也很敏感，所以呢，普京知道这件事情，他今天就说了，我不会干涉敏感的印中关系啊。这2个人，莫迪啊、习近平啊，都是我的好朋友哦。所以呢，你们2个有什么矛盾或什么冲突，你们自己解决啊，这个我放手不管。那另外，我们再来看看比较特别的，先来看看这张地图好了。中国大陆在这，绿色的哦。那孟加拉在这儿，印度在那儿。好，那当然，印度跟孟加拉之间也会有一些合作竞争的关系。可是现在呢，我们看到印度的智库研究院说，孟加拉它的水资源合作现在转向了中国。好，那印度自己就说，他们里面的这个研究院的人就怪说，你为什么不作为？这个对印度来说，中国参与跟孟加拉的一个合作啊，叫做蒂斯塔河计划这件事情哦，可能是更加的敏感哦。这是所谓的这个地方鸡脖子的地方，中国连它的地方是一条狭窄而且关键的陆地通道。这是连接印度本土跟东北多个邦的唯一陆上生命线，所以他们会很担心说，中国跟印度的合作，跟孟加拉的水资源的合作会影响到印度哦，所以你可以看到很敏感有时候是竞争，有时候是合作，这就是国际间很多国家之间的互动。那另外呢，印度人开始讨论炸开喜马拉雅山了吗？就是刚刚我们讲的这个整个水资源的一个活动的这个合作，因为孟加拉它其实是缺水的。另外，我们再来看看习近平有一个最新的想法有人说是新战线，就是中国大西部转移计划，包括新疆、包括西藏这项政策将会让新疆、西藏这2个地方加入全球供应链。并且有助于解放军强化中国跟您看到阿富汗巴基斯坦印度这些国家之间的边境安全。我们看到的是今年3月份，新疆自治区还有新疆生产建设兵团在北京宣布跟18个国有企业达成的一些合作，那包括能源啦、关键性的矿产还有运算基础设施的制造所以你可以看到，包括有些学者就说，现在借由“一带一路”跟陆海新通道，西部已经成为中国向欧洲扩展贸易以及连结的关键。所以你可以看到往西这边走过去，可以走到欧洲去。那西藏也一样西藏也非常重要从西藏连接到广东以及香港，西藏将成为主要区域性的能源中心，就对中国部分地区以及东南亚输出电力。所以您看到。这个就是一个很大的一个计划，来请教委员。这一块电视墙的价值非常非常的高。首先，先谈到中朝，刚才前子问到一句话，
是不是中俄朝要联合起来抗美？中国在搞王道啊，他不会把抗美摆在台面上，他就是大家加强合作，大家紧密合作之后，美国自然就不敢用高压的手段，用霸权的思维来对付这些国家。那么就中朝的部分，星期一，习近平就要到朝鲜去。那么至少在这一次啊，我认为有2个方案一定会加速的推动。第一个叫边境贸易，边境贸易像中国大陆的丹东，加上朝鲜的新义州，大家早已经准备就绪，所以加强边境的贸易能够做得很多。那么大家如果对这个有兴趣，可以去看看《黄海追气》这个电影，你就会了解说什么叫做边境贸易。那第二个呢，就是朝鲜的观光。朝鲜的观光有3个山，非常的好看，我去过其中2个。一个是什么？一个是白头山，就是中国的长白山的支脉延伸到朝鲜，叫白头山。白头山又是朝鲜的圣山，也就是当时金正恩的爸爸就是在白头山出生的，所以他要做朝鲜的领导，要具有白头山的血统。另外的最有名的叫金刚山，大家如果看风之画师的韩剧，就会看到那个画师宫廷画师一定要会画金刚山的美景。那第3个叫妙香山，你如果要祈福就到妙香山去。我认为这2点至少一定会有成就。至于李在明提出来说要建一条铁路，这个铁路从首尔到平壤到北京，现在北京到平壤已经有了，现在就看怎么样让韩国跟朝鲜之间能够和解。这时候如果首尔跟平壤通了，那这时候整个韩半岛就不会再有战争的风险了。好，那么接着再谈到中俄的部分，中俄的部分，普京刚来过中国大陆啊，刚来过北京啊。对，那基本上刚才钱子说的没错，能源的合作最重要的就是那一条西伯利亚力量2号。这一条西伯利亚力量2号是个天然气的输出的管线，它是由俄罗斯的远东地区经过了蒙古人民共和国，就是我们俗称的外蒙。那么一直到中国大陆，好，这一条油气管如果通的话，那对于整个俄罗斯比较便宜的天然气的供应，那么对于蒙古、对于中国都是非常有利的。另外，普京提了一个非常规模庞大的，叫做俄罗斯的大远东开发计划，也就是把俄罗斯占45%国土面积的大远东地区进行开发。我最后谈到一个中国大陆很有头脑的做了一件事，让孟加拉绝对服他。以前孟加拉它的水不管是灌溉还饮用，都依靠印度的恒河，是，所以印度只要掐住恒河，孟加拉就完了。对，但是现在中国大陆它发展雅鲁藏布江的水电计划，雅鲁藏布江的支线流入了孟加拉，就是蒂斯塔河，是蒂斯塔河的水电计划，它的灌溉计划也是这一次电视墙里面的重点所在。是，我们的资讯量太大，我们先进一下广告。好，中国大陆宣布，下个礼拜1开始，习近平要到北韩进行2天的国事访问。来，请教洪庭。刚好最近在看一些有关北韩的一些资料，所以你认真的分析，就是说这是习近平第3次出访这个北韩，第一次是2008年，那时候他还不是这个国家主席的身份。那在他任内，他去的是2019年的6月，然后现在是2026年的6月。唯一可以找到一个比较重叠的 pattern， 就很妙的一件事是什么？是在这2年。这个川普跟金正恩碰了面，是，所以2019年习近平去之前是川金会破局去的，然后呢，2026年他现在要去是川习会见完面之后要去的，所以我不知道这可能美国跟中国大陆有一种想要跟
不管是共管也好，或者是双方有一些意见相一样的地方，比如说。中国大陆跟美国过去有一个同样意见一样的地方是什么？是朝鲜半岛的无核化。是。那也因为这样，其实北韩跟中国大陆在2019年之后的关系其实并不是非常好，因为他一直觉得说你不让我发展，对不对？这根本就莫名其妙。对。那俄乌战争提供他一个很好的窗口，而这个窗口让他拿到了俄罗斯的核保证，那他当然也送这个北韩的士兵去战场嘛。那所以刚才委员提到一个很关键的事，就是这一次的访问其实代表的是不是中朝关系的改善，也就是确实有可能造成过去大家所提到的中国、北韩跟这个俄罗斯他要合作。那比较特别的是很好玩，我给观众朋友看一个资料，这是 CSIS 去年年底的报告，他写就是说在中国跟北韩的边境。这是过去他们盖的一个关卡，双方通商的这样的一个关卡，就是新鸭绿江，就是新义州这部分。他说这是2025年1月的照片的卫星空拍图，什么都没有，就表示两国虽然有可能要通商，但是什么基础建设都没盖。但是下一张其实很特别，下一张就是这一张，这张是11月的照片，所有未来有可能要通商的这些卫星图全部拍出来，在11个月里面见到。所以 CSIS 其实早在去年的12月他就说，中朝关系将会有我们意想不到的突破。那这个突破到底是因为习近平对于所谓的这个今天有更多的这个 control 的空间，还是因为北韩面临到他自己内部的这个经济压力，然后希望要把中国大陆的这个市场打开？那就看接下来这一次习近平去能够带什么东西回来。是，好，我们进一下广告。来看看印度孟加拉之间的一些情况，再加上最近孟加拉跟中国大陆有水资源的合作，来请教舰长。其实我们更重要的要来看，现在印度开始突发奇想，他要炸喜马拉雅山。那他为什么要炸喜马拉雅山？他认为这样呢，东北季风才会带着大量的水汽从喜马拉雅山过来，才能解决现在的印度高温的问题啊。印度的温度有多高啊？50度、51度。那其实有留学生讲，那人温度是什么？叫做内脏在沸腾啊。那么热的一个天气，但是这全然胡说八道。为什么？因为其实今年真正的问题是它的西南季风没有进来，没有从这个印度洋进来。但是西南季风的存在，还真的是因为这一个喜马拉雅山跟青藏高原的关系，让印度形成一个低压带。天气从来就不是一个单一现象，而是整个世界的一个系统。那它现在就是因为还没进来，所以才那么高温。等到进来了，对不起，又准备淹水了，因为它存积了太多的一个水汽啊。那至于说刚刚邱毅委员讲的这个蒂斯塔河的这个部分啊，我还偏偏准备了